头带您转回到了国内，去年房地产的价格是屡创新高，像是豪宅地堡更是在2013年年底之前就有飙到了每平298.2万元。而财政部长张善和就在今天语出惊人的表示，如果说啊这个房价继续的涨下去，那么恐怕就会像黄色小鸭一样会爆裂泡沫化。惊人表示，目前房市濒临泡沫化，房价如果再不断高涨，恐怕就会像黄色小鸭一样，压力太大而爆裂。对于张胜和唱衰房市看法，房地产专家似乎不太认同。现在就算跌个5%、10%，甚至20%的话，还是有蛮多的这购物人，还是有买不起房子的一个情况之下，上半年的部分相对的会比较僵滞。那么我觉得在第二季以后，第三季在选举前会是一个值得观察的。专家认为2014年房价上涨还是趋势，但是交易量恐怕还是会持续下滑。从2013年全年不动产买卖交易量来看，只有883.12亿，比前年的1001.85亿减少了11.85%。2014年的交易量恐怕也会持续下滑。目前房市最热的地段像是高铁沿线，当中涨最多的台中乌日站，从去年每坪10.1万到今年变成11.6万，涨幅高达14.85%。其次是新北市板桥站，每坪平均涨6万，涨幅也有11.28%。比较特殊的则是在高铁台北站，周边房价不涨反跌，跌幅2.28%。当然是炒多了就会下来了，开价是可能开得特别高，然后卖可能没有办法真的离这个开价是很近的，那这是去年的一个趋势，但是我觉得在今年是有可能会缩小这方面啊。专家更透露，政府打房无效导致房价高居不下，不过2014年可能会有不少投资人将资金从房地产转进股票市场，因此今年下手买房前投资人可得格外谨慎。三立新闻林松斌。